免费的音效模组和死后无敌的狗子。来看看本期的2款模组有没有你喜欢的吧。沉浸混响模组虽然简介有说要搭配付费主包使用，但是我们单独加载还是可以玩到部分内容的，比如说在封闭环境的脚步声、木板、泥土和石头有不同的声音。这边我们就来沉浸式聆听一下吧。部分互动方块和物品也是有声音的，我们再沉浸式听一下。第2款永恒的伙伴，当我们驯服的狗子被击杀后，会化为灵魂，用通灵骨头就能让它重新记起我们，并且还可以让它继续作战，处于无敌状态。当我们用虞美人又见狗子，狗子就会去天国，并且向我们道别，触发感人的对话，最后就是一道闪电落下。不管了，和我的亡灵大军说去吧。好了，觉得视频有用的话，不妨点个赞支持一下吧。